来，各位同学，我们今天总算讲到第十个单字。第十个单字在这个 Group 2， 我们看，哇，这么长，哎，是 Remit， 对不对？那表示我们前面已经完成 Group 1咯。不晓得各位同学有没有复习一下？哦，这个每一节课单字量很大，有一些新的，有些旧的，哦，但是你用快速听。我跟你讲，你慢慢的，你这15堂课一天之内5小时就可以读完，然后呢，你就可以去延伸，去拆解出20000智慧。哎，你会说延伸怎么做？我跟你讲，你要先把老师教给你的，把它非常熟练，然后你再去延伸起来，就超级快。所以我一直在做的就是先把各位的基本功打好，打深。那这种打深真的要花一点时间，所以我建议你用零碎的时间去做这件事情。好，那我要做的就是我在每一堂课我会教一些新的，也有教一些旧的。那旧的东西重复越多，你就慢慢熟悉起来了。哦，那我是用这样去教我自己的小朋友啊，我发现是很有效的。我也相信将来如果我出这种笔记，好，我希望是越精简越好啊。比如说，就只有几张纸，你就可以把你大脑的这些回路都建立起来 ，total recall， 把它回忆出来，你这样考试就很快、很方便，好不好？好，所以我们今天也是一样啊，讲了那么多，无非就是希望同学好好再加油啊。那讲的过程中，可能资讯量很大，没有关系，你们多听几次。好不好？按照老师的方法去建立你大脑的肌膜或连结，好，这样就会变成终身受用。好，那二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呢来看今天第十个单字，看看这个第十个单字对我来说，啊，这个有什么样的想法或看法？这个是你们可以学的。当然，每一个人去大脑的连结不一样啊，但是。一个人有几次30年，那没有，大概没有几次。那我发现我把我30年的这个学习还有不好意思啊，还有这个教学的经验浓缩再浓缩。好，那现在不做我可能以后就没有时间做，没有体力做了，好不好？好，你会发现老师录这个都是一气呵成，也没有停顿，也不剪片。那希望你们就好好多听几次。好，我们今天来看这个字叫做 remit。好，这个我们这里定义的这个名，这个中文意思叫宽恕，但是你们应该都知道英文有一字多义的意思，所以这个字啊，其实也有提交啊、汇款这种意思。不过呢，因为我要串故事，我要串联故事。所以我会比较把它放在定义在这个宽恕这个东西，而且我举的例子呢，就跟宽恕减少服刑时间是有关的，好吧？我们先看，不好意思啊，这个录太久。我们发现先看这个 re 就是 again 的意思 ，again 的意思啊。那这个第二个 meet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送 send， 所以就是再送一次。哦，再送一次，那你说怎么联想服刑时间？因为我再送一次机会给你，就是宽恕嘛。哦，你如果用在其他方面啊，再送一次 ，often money due， 尤其是常是钱造成的事，这个就是把钱转出去啊。你自己做笔记哈，把钱转出去或汇出去啊，汇款啊。类似这样子的，哦，这也是一种概念，所以这个就是一字多义了，好不好？不过老师在这边把它定义在我的这个脑袋记忆模拟，我学习，因为我要串故事嘛，哦，等到你上到最后一集就知道了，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句，怎么去用这个 remit 啊 ？His prison 是什么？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 ？prison 叫做监狱，对不对？监狱，哦，它这个字哈。嗯，要讲也可以啊。啊，这个字是从 prehend， 也就是抓住、掌握、理解啊，抓住、掌握、理解，自己写喽。啊，那为什么会从这里来？这个对我们有做过国外有念过研究所或博士班的人，
啊，我们一定会考一个叫 comprehensive exam。comprehensive 就是一种理解的，全面理解的 comprehensive examination 这个东西。哦，所以是从这个来的。好，先拉回来，这个东西叫监狱啊 ，prison 叫监狱。再来，我们看下一个字啊，这个我要换一个颜色，这个叫做 sentence。sentence， 如果大家有之前有一些基础，大概有一些感觉啊，这个叫做句子，英文的句子，或者叫审判。哎，老师。哦，原来这个服刑时间哦，判刑就是跟这个 sentence 有关。我跟你讲，这个里面的这个道理还挺多的。为什么呢？这里有牵扯到一个东西叫做 sent。这个 sent 我写旁边哈，你们自己做笔记。这个东西叫做感觉。哎，这个讲出来很多啦，感觉。那这个。这个 ENC 这个结尾的东西哈，就是它表示是名词结尾，对不对？哦，那为什么你要想想看呢？为什么这个 sentence 这里有句子啊，有审判啊，有感觉？我问你啊，你把一个犯人送到法院里面，请问国外哈，他们是用有一种东西叫做陪审团，对，那陪审团之后会针对两造的律师。去辩论，讲出他们的感觉，对不对？然后法官依照这个陪审团的感觉，最后呢，就把这个判决念出来，就像念句子一样，很简短的一句话，哦，你有罪还是没罪？所以这个 sentence 就是从这里来的啊。为什么叫句子审判？前面的 sent 就是感觉，这样 OK 吗？好哈，哇，这个讲起来每一个字哦都很有意思哦，好不好？所以我补充起来，你们自己找空间啊。我希望我将来有一机会出那个一张纸，就是所有的重点，好，我会把所有东西尽量把它写在里面。那一般在这个教学上哈，我从这里这个感觉，我会教一些重要的字啊，比如说像这个 assent。A-S-S-E-N-T Assent Assent 是同意、前面的 A-S、就是朝向的意思，所以这个也是感觉、再讲一次、Assent A-S-S-E-N-T、还有 Consensus C-O-N-S-E-N-S-U-S 这个叫共识、名词共识，自己写哦，共识Consensus, C-O-N, 我们以前讲过了，就是共同，对不对？哦，还有一些字像 consent, C-O-N, S-E-N-T, consent, 哎，你有发现后面也有 S-E-N-T, 有没有？前面是 C-O-N, 也是共同，对不对？一起感觉，那也是同意、答应的意思，哦，同意，哎，怎么写同意？哎，写错了。应该是写这个同意、同意答应、答应，所以这里都是有 sent 感觉的哦，这种相同的字，所以我这里举的例子都是比较主要的，那你们要自己啊有机会去延伸啊，这个叫衍生啊，延伸出来，这样延伸出来，我跟你讲，你会。超级多，你会超过20000字，这样知道吗？哦，所以我这里要先帮你打好基础。好，来我们看这个例句，我看光这个例句我都走不下去了，因为太多东西值得分享。哈 ，His prison sentence was remitted to 2 years。对，他的刑期就是 prison sentence， 对不对？哦，被。缩减就是一种宽恕，减少服刑时间、被缩减叫做 remitted to 2 years、简短。我看这里有没有一些，这里有一些补充，我看一下律，那时候我编这个讲义哈 ，sentence 句子，对，这个句子我刚才也讲了，对不对？判决啊、等等，这个是大家就自己参照咯。好，这样我要继续讲下去咯。啊，下一个我要讲的东西就是第一个 remit 前面这个字首 re 这个东西。
RE 有什么意思呢？来，各位同学，我们一起来看，它有 again、back， 也就是返回啊。again 是再一次，对不对？或有什么意思啊？有再一次、重新、又回应、相反的意思，也可以用来加强语气，这样 OK 吗？所以我举比较有代表性的意思，好，找这些关键字来增加各位的印象，希望大家好好的把这些关键字把它记起来。像第一个叫做 call， 叫做呼唤，对不对？ re 就是回应，再把它呼唤出来，把过去的回忆，再呼唤出来就是回忆，对不对？ record 叫做回应，啊。阿诺·施瓦辛格有一个很有名的电影叫 Totally Recall， 好像是 Totally Recall， 你们去查一下啊，好像是火星任务还是什么的，就是跟这个有关系啊。再来，还有一个 build 叫做建立，对不对？盖房子啊，或建立一个机构 ，rebuild 就叫做重建，对不对？Rebuild 就是重建。我这里有补充一个东西哦，它跟这个 destruction 破坏啊有关系。为什么我那时候要讲这个啊？哦，因为我想到了哦，老师编这个讲义的时候，我想到了，因为什么 ？struct 就有建立 build 的关系，好不好？好，所以各位同学，你在读的时候，请你去看我们 Group 3。第三个单字，请你第 Group 3第三个单字是什么？第三个单字就是这个 destruction， 看得到吗？啊 ，destruction。那时候我又会再一次再讲这个 struct 这个东西，所以那时候你自己大脑要跟这个我这边的 build 一起再做一次复习，好不好？多听几次，你就知道 rebuild 就是重建的意思。好，接下来下一个是这个加强语气，刚才有说过了哈，它有加强语气的，所以像这个 resist 是站立，所以 resist 特别强调要站立，不能被人家击倒，那就是抵抗，对不对？ resist 啊， resist 这个东西啊，也有这个抵挡，抵挡的意思，对不对？站立，人家像不倒翁一样站立，就是抵挡嘛，对不对 ？Over my dead body， 对不对？啊，这个如果英文大概有一个字叫 withstand， withstand 啊，这个 resist 这个字啊，也是很重要的字。老师多举几个字，你们学习就要像我这样学啊，比较会增加印象。所以我边讲你们边记哦。好吧，像 assist 有哦 persist，persist 是抵挡 ，PR 讲过好几次叫做穿越 ，persist 就是坚持，对不对？坚持自己做笔记哦，我自己会出笔记，好吧？那你们自己要做自己的笔记，有机会我出我的笔记给你们看，参考一下哈、哦。再来。assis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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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叫帮助，帮助。你会发现，我先把字根学起来，然后再利用我之前所学的不同的字首或搭配字尾来帮助我扩增，听得懂吗？听得懂哈。as 就是朝向，朝向自己写哈，朝向。我发现空间越不够咯，可是我想教的越来越多咯、哦、因为我已经说过了，我们是由浅入深，所以越到后面，哇，那个资讯量越来越大咯。但是我强烈建议你多听几次、哦、再来还有 consist、也是重要单字 consist， 这个叫组成 consist、哦、con 是共同站立，共同，抵挡，那就是组成分子来做一些事情，对不对 ？Sist exist 一，直接放一个一变形啊 ，ist exist 存在啊，我思故我在存在 exist， 这个一是什么？
一就是向外，对不对？向外人显现啊，我是存在的。哦，还有 resist 这里已经有了，还有什么？我脑袋就会想 A B C D E F G 前面字首有哦 insist 坚持，就想看看从 A 到 Z 要放什么在前面，对不对 ？In 就是向内，哦，所以你各位同学，你就是要像这样哦 ，assist 是站立，然后就把它衍生出来，然后再搭配老师这样念。边讲，你听我讲好几次，我跟你讲，你实力就大增了，好不好？好，好，再来，赶快教下一个。下一个是什么？是 again 嘛？哦，要不然就是 back， 对不对？那我们看这个例子是什么？例子在这里 ，return， 对不对 ？turn 是转，前面加一个 re， 就是归还，对不对？你跟人家借东西，哦，返回归还，就是这个 return。这样好不好？好，那老师这里有放一些联想，我来看看那时候我写的联想是什么 ？Respect 啊 ，respect 是尊重，对不对？啊，为什么要这里要放这个？因为我这里有好多 re， 对不对？所以这里有一些 re 啊 ，recover 叫这个掩盖 ，recover 就是恢复、寻回、补偿啊，这个以前有教过呢，对不对？所以那时候应该是在讲 discover 的时候，发现啊 ，discovery channel 发现频道，是不是 ？dis 是去除的意思，哇，这样一起学，打包，对不对？这个 SPEC 是什么意思？是看的意思，之前有教过，来看这边有没有看到 ？SPE 就是 see look， 对不对？所以变形有SPEC。SPECT 对不对？所以有一些例子啊，叫 prospect 就是这个向前看，向前看是什么？就是期待，对不对？还没有发生的事，我往前期待去看，哎，这就是这个很盼望，对不对？爸爸妈妈买什么东西？哦，这个 spect 这个已经讲了好几次了，哦，那各位同学，你们就要自己去。我先示范一下什么叫延伸，好吧？你就是你知道这个 spect 就是我们看，对不对？那你就想想看，老师之前在其他课教的这些字首，哪些可以放进去？我跟你讲，你这拓展出来，你的智慧量就很惊人，对不对？举例哦，我现在做一次模拟给你看啊，比如说respect 已经prospect 有了嘛？哦 ，respect 已经有了嘛？对不对？好，那比如说 RE 哦 ，retrospect， RETROSPECT， retrospect 回顾，对不对？回顾啊 ，retro， 因为 retro 就是这个向后的意思，对不对？好，你把老师以前提过的字首放进去，对不对？还有什么introspect。introspect 是什么 ？intro 就是向内的，对不对 ？introspect 自我反省，对不对？向我们自己内心里看，就是自我反省，对不对？还有 suspect，suspect 怀疑，有没有这样学？怀疑。啊，为什么 SUS 是在什么什么的下面？刚才在什么什么下面有没有？啊，我是写给你，但是你自己要做笔记哦。这个东西叫 suspect， 怀疑啊，嫌疑犯。你如果看侦探片，常常会听到这个 suspect， 对不对？啊，以前我们有教过一个字首 circum， 对不对 ？cir circumspect。SPECT 这个 circumspect，circum 是这个围绕，对不对 ？circumspect 就是你东看西看，这个东西叫做谨慎小心的，谨慎小心的，自己写喽啊，谨慎小心的，有没有看到？哦，所以老师的教法哈，我就先把重要的 spect 把你根深蒂固，然后呢？你再像我这样去拓展，或者你常常在
做考题的过程中或阅读的过程中，你无形中就把我现在能够像我这样去把它串联起来，这样知道了吗？哦，我教一直在教你做这些事情哦，而且我们在不同的课里面，我们也是这样不断的教新的、旧的、教新的，久了，我相信你就背起来了，好不好？好，我现在教的东西需要你自己再念一次哈、哦。我们教了有这个 respect 啊、哦、，prospect 啊、哦、，prospect， 还有这个刚才 prospect 是期待，对不对 ？retrospect 回顾啊、哦，还有这个 introspect 自我反省是吧？还有什么 suspect？怀疑 ，circumspect， 谨慎小心的，对不对？啊、嗯，类似这样，好不好？好，那这样应该是这个 re 啊、哦，我目前想到的啊、哦，就已经讲完了。来，我们现在看下一个字，有意思的字是这个，来换一个颜色，换什么颜色？换蓝色哈，换红色啊。哦，下面这个字叫做 meet miss， 哎呀，这个字哦，如果你常常听，你前面有听，你大概到这里又复习一次了，啊 miss 啊 meet 啊，这个都是有放，啊有送，引申有给跟头，变形有 m i s e， 有没有？有哦，这个你常常听都听我讲，快要背起来了呢。好，我举的例子像这些啊 intermit 就是中段 ，inter 就是在什么什么中间，对不对？等到这个 intermediate， 我们又会再复习一次了。intermediate 是我们 group 3第四个字，对不对？哎，我们现在在讲第几个字啊？我们是第十个字，对不对？啊，等到这个 group 3第四个字，这个已经很靠近尾声了，到时候又帮你复习一次，好不好 ？inter 在什么什么中间？这个 emit 叫做散发，刚才一我们也讲了好几次了，对不对 ？remit 再送，对不对？这个就是我们这一堂课教的这个 remit， 宽恕啊、免除啊、哦、或者汇款啊等等等，提交啊也有这个意思，好不好？再来 dismiss， 哇，这个好熟哦，这个是我们Group 1的第一个字是不是叫做解散 ？Class dismiss， mission 哦 ，T I O N 或者是 I O N 就是行为 ，mission 外交使团、大使馆，对不对？或者是任务，所以我们那时候都讲过了 ，mission impossible， 对不对？不可能的任务，好、哦，这个就给各位参照喽 ，T I O N 还有这个 I O N 哦。那这时候以前有介绍 I am 就是 into 的意思、哦、也有加强语气，有不跟无的意思，所以 impossible 那时候就是有介绍过了，好吧，我在这边就不再讲一次了。 migrate 是移动， I am 入内，所以就 immigrate， 对不对？讲这个 migrate 你要能够自己换前面啊，我也可以加 e 啊， emigrate， 对不对？就是往外迁出哦，以此类推，好吧？哎 ，migrate 也是一个单一的动词哦，好吧？这个就是搭配你自己去学。我补充在这边，我不要再花太多了。我想可能今天来着眼教你怎么把字放多一点，好吧？啊，这个 dick 啊 ，dick 是什么？是言跟说。为什么会讲到 dic 啊？我那时候是在想什么？可能是啊，可能是因为讲到 T I O N， 顺便就讲到 diction 措辞，对不对？哦，言跟说，所以是个 dis 啊 ，D I C 哦，也是有相关的，所以的 dissemination 啊，动词自己搭配哦 ，disseminate 或者是 seminate 都是不同的单字了。好吧 ，dismiss 这已经讲过了哈 ，dis 就是 away from，miss 就是送的意思。这里有讲到 predict 啊，哦，我知道了，这个 dic 对不对？这个在哪边？我看一下，哎 ，dic 这个就是这个说嘛 ，dict 对不对？哦，变形是 dic， 所以在这个措辞这里就有相关，我、哦、放来这边，对不对？所以 interdict。
就是阻断，这又是一个新的字。为什么呢？从中间，不让人说，打断人家啊，或者是 predict 啊 ，predict 就是预言，对不对啊？这些东西，来举个例子，我们好吧，我们来画画看啊，希望我们一起来这样学，好不好？好，我们就抓哪一个？抓这个 intermediate， 这样会不会先讲破梗啊？会不会？因为我们还没有讲到 intermediate， 好吧，我就先讲啊。这个 medi， 这里我有写哈 ，med 是从这个 middle 来的。我跟你讲，光这个就有意思了啊。我先写哈，我先讲，你们能够做笔记是做最好的哈。medi， middle 大家都知道在什么什么中间的，对不对？好，所以这里的这个 intermediate 这个就是从 middle 来的 ，medi 啊 ，medi 这个就是中间的意思，对不对？啊，所以你要知道这个 med 就是 medi 去变形的。不过呢，一般我在教哈，我这个 med 跟 medi 我都会一起讲，因为 med 啊是治疗，它是 cure 的意思。这样知道哈，所以你只要看到有 MED 的，大概都跟医疗有关。好，我举几个例子哈，我们就用我们以前所学的字根字首，自己搭配上去都是这样。Medicate， 这个东西，以药物治疗，对不对？啊，这个也教过哦，有没有 ？Medicate， 这个 DI 是属于，对不对？属于什么的？ATE 有讲过了，是一种行动，什么的啊 ？MED 是治疗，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以药物治疗，对不对？还有什么？我们常常会医院会生病会吃药 ，medicine，MEDICINE medicine， 对不对啊 ？INE 就是药的意思啊，这个。IC 就是属于什么什么的，跟这个上面一样，我换不同颜色，换不同颜色给你啊。这个 IC， 怎么还是蓝色？这个 IC， IC 就是属于什么什么的。你看前面是不是都有 MED 就是药物嘛，对不对？治疗，这样知道了吗？哦，所以哈，你就是这样去。用这种方式去记，这样可以吗？好，那我再举一次哦，你们继续用这种方式做笔记哦，赶快哈，好，再用不同颜色，好来看哦 ，MEDI 是 middle， 对不对？哦，所以只要有 MEDI， 大概都是中间的啊，中间的，我先写一下，这里有写了哈，中间的，啊。比如说像 medial 啊 ，medial 这个是中间的 medial， 对不对 ？mediate，mediate， mediate 这个是居中调节的，自己写喽。好，你看后面是不是 ate？ 哇，老师你讲过了，我讲到快要。你讲到快要我都背起来了，是啊是啊，有没有啊、哦？自己写啊，这个上面是中间的，这样啊，光这样就有两个字了，对不对？哎，老师，那你说你真的可以扩展？可以啊，你就是因为它可以改词性嘛，对不对？比如说 medial 是这个中间的，那如果变名词呢，就 medium 嘛 ，medium， 对不对 ？medium 媒介，对不对？中间。媒介有没有？还有，如果变形容词，有没有可以变其他形容词？有啊 ，medi， evl， 我用 al 结尾的，对不对？这个重音要放这里，这个叫做中世纪的，对不对？中世纪的自己写喽，中世纪的啊，这个叫 medieval， 对不对 ？medieval 应该啊 ，medieval。哎，这样 OK 哈，好，这个 mediate 啊是比较重要的单字，对不对 ？mediate 它就可以变很多，如果名词就是 ion 嘛，所以就变成 mediation，mediation 啊、居中调节，
居中调解，调解哦，不是，我写下来好了。哎，调解两造的一个纠纷，对不对啊 ？Mediation 啊，也可以再衍生啊，人对不对？Mediator， 这个就是居中调解的那个人，对不对？这个居中人，我就写代表字哈，居中人，这样 OK 哈。好，再来，还有什么？如果后面加完了，那再加前面，加前面就是 intermediate 嘛，有没有看到？啊 ，intermediate 啊，这就是中间的，对不对？哇，你看光这样，我是不是就介绍好多单字出来了？是哦，哎，你们第一次看，第二次听我讲，然后多听好几次，我跟你讲，你就背起来了。我念几次给你听。哦，这个中间的叫 middle， 对不对？这个叫 medial， 对不对 ？mediate， 对不对 ？median， medieval， 还有 mediation， 哦，再来居中人 mediator， 最主要就是 intermediate， 这个就是我在这个 group 3第四个单字里面会介绍的，对不对？哦，你们就是要这样学。可以扩展出来，所以你多听几次，这样好不好？好，我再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可以再跟你们分享的。哦，有时候这个每次教会每一次不同的想法，MIT 应该讲的好多次了哦。MIT 还不再举一些例子，我们再想一下啊，比如说commit C O M M 这个 C O M 也是一个字首，我们讲好几次了。commit 对不对？这叫共同给，共同给就是委派，对不对？啊，一群人共同公司委派某个人去做某件事，对不对？啊，出差呀、啊，啊，共同给叫 commit， 哦，还有 emit，I M M I T emit 注入，对不对？注入啊，这个 I M 就是向内。MIT 就以前有学过了，头对不对？这个跟这个 intermit 有没有一样？有，对不对？所以 emit 就是注入，哦，类似这样子，好吧？哇，老师这样讲会不会太多？哎呦，真的讲还没讲完嘞，对不对？但是我希望你第一次用看的，等到你后来你就一听。我讲到哪里，你就已经开始知道我要下面要讲什么，你这样就已经很熟悉了，好吧？好，哎，那最后我们来分享这个名言佳句，这句话能够背就背起来，因为什么？因为他讲到这个新版，对不对？你看看作文如果用到这种新版，你就会觉得非常有水准，好不好？好，不要让慈爱诚实离开你。Don't let not mercy. Mercy 就是慈爱啊 ，good faith. Good faith 就是这个诚实，有信念，对不对？离开 ，go from you， 是吧？然后你要让这种诚实慈爱怎么样，刻在系在你的颈项上，像项链一样，对不对 ？Let them be hanging round， 挂在你的脖子上。然后呢，刻在你的心板上。哎，这句话，哎，学起来真的会相当有水准。你甚至写情书给你的女朋友，或你心仪的对象，是不是 ？Recorded on your heart， 哦，记录在你的心上，对不对 ？Recorded on your heart， 哦，这里会讲到，因为我们都在讲好的东西，对不对？我这里就想到这个 good。Good 去掉一个 O 就是 God， 对不对？啊 ，God 的东西，哎，各位同学 ，God 也是一个重要字根呢，它是一个从 the 来的 ，the 是定冠词，对不对？所以哦，你只要看到有 the 这个东西哦，都跟神有关系。哎，比如说我这里有举个例子，你看一下，有没有看到这个？啊，我加一个 a 就是去除，对不对？这个叫 atheist。Atheist 就是无神论者 ，Atheist， 啊，前面加一个 A， 后面再加一个 IST， IST 就是人嘛，
某种学说的遵循者，叫 atheist， 好不好 ？atheist， 哇，我跟你讲，如果 the 啊，太多，我们之前别的课也讲过呢。啊，我再举个例子，好不好？这个常常举，举到你都快要背起来 ，theology 啊，老师，哦，这个有 ology， 哇，这应该是一种学术的感觉，对，这个东西就叫做 theology 就是神学，赶快抄起来 ，theology， 老师为什么是 the 啊？前面有 the 神，对不对 ？theology 有看到 ology 就是学术啦，哦。再来啊，如果读一些文章哦，考试的常常又看到这种字 ，theoc 啊，后面会加这 critic， 哎 ，critic 这个东西啊、哦，这个就是 theocratic 啊、哦，看到这种，哎，这个叫做神权政治的，神权政治的。对不对？哦，你不要小看这个嘞，这个 theocratic， 你在 GRE 什么还真会碰到，哎 ，theocratic， 对不对？哦，这样知道吗？就是这样学哦。我现在都是带一些例子，增加你的印象，然后一起这样抓起来看。那各位同学，你就多听多看。为什么我这里 faith 加 th 啊？我知道了啦，想起来了，我这个 th 就是要带这个啦，字根啦。带这个字根呢、啊，哦，哎，那我这样再讲好了，顺便再讲讲最后一段好了，好、哦、让你们多学一点，顺便再增加一些强的。我跟你讲，各位同学，这个信心哈、啊、或信念 faith 这个字啊 ，fai 就是从这个 fid 来的，哎 ，fid 是信心、信任。你把它记起来，信心、信任，有很多字有 FID 的，我跟你讲，都跟信心有关。你赶快，我现在讲起来，你赶快记哦。哦，像动词啊、哦，这个叫 confide 就是信任啊、哦、，confide 信任，这个 con 就是共同，对不对？那如果我一般学到这里哈，我就会教你们常常听到的 confidence， 对不对 ？confidence， 这也是信心 confidence， 对不对？如果你要做形容词，就是 confident， 对不对？好，这个就是有信心的，这样知道吗？所以从这个来的哦。那最早就是从 FID 来的，这样好不好？哦，那接下来你就可以代换其他不同的单字，也就是前面的字首，比如说，缺乏自信啊 ，diffident 啊 ，diffidence， diffidence， 对不对 ？dif 就是不，对不对 ？FID 就是信心、信任嘛 ，ence 性质结尾。这个就是缺乏自信 ，diffidence， 缺乏自信，是吧？哦，还有，如果加 in 有没有？有啊，你看都是老师教的 ，in 就是不，对不对？啊、，infidel 好了 ，infidel 啊、不信教的。不信教的，哎，因为他没有这种信念嘛，对不对？不信教的，还有什么？perfidy 啊，想到 perfidy，perfidy 哦，这个 per 是穿越，对不对 ？fid 是信 ，y 是行动，对不对？所以这就是背信弃义。哦，这个现在人背信弃义，哎，这个是 perfidy， 对不对 ？perfidy。哦，还有什么？我再看，我现在在脑海哈、哦、搜索的就是我要换我前面的东西。好 ，confidence 有的人会在前面再加 self confidence 也可以啊 ，self 对不对
confidence，confidence，这个也是自信的意思嘛，对不对 ？OK 哦，好，那如果自信过头了会怎么样？过分自信就会 over confidence，FIDENCE， 过分自信，有没有发现？有哈，所以你看哦，我从这个 FAI 讲 FID， 就开始这样讲故事讲出来了。好，我们一个一个来，我们来念一次好不好？好，这个叫这个是什么？我们边讲，你不晓得有没有做笔记？这个叫 confide， 信任，对不对？从这个 FID， 我都在讲 faith 来的，对不对？这个叫 confidence， confident， diffidence， 对不对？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不信教的，对不对 ？Infidel， 这个是 PR 念 per， 对不对 ？Perfidy。背信弃义 ，perfidy， 对不对？然后再来，前面加换 self-confidence， 自信过分自信，对不对？叫做 over-confidence， 前面加一个 over， 对不对 ？over-confidence， 哇！所以你看哦，从这个 face 哇一拉，随便拉就超过快十个字了，是不是？哦，那你这个用听的。把我这些教的这些重要的字根字首，你多听几次，你就把它背起来了，好吧？好，那我们这样子，我觉得已经补充的相当多了，好不好？那我们这一节课第十个单字，这个 remit， 宽恕啊，甚至有提交汇款的这个字，我们已经彻底把它解析，希望你好好的再用两倍速。多听几次，我相信你这个功力一定会大增。好，我们拜拜。